这集是野外探索第四集。那这一集呢，我们要来找一种大型的壁虎。这种壁虎呢，听说它体型是一般的壁虎的十几倍大。哦，如果是我在路上看到这种蜥蜴，我看到这种手工，我应该会笑跳起来。一直以来呢，我都只是听说，我都没有扎扎实实、实实在在的看到它的真面目。那为了找这种手工呢，我们特地跑到台湾南部，然后跟着当地的向导来去一探究竟。那等一下我们将会深入草丛，出入一些奇奇怪怪的地方，所以等一下可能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跑出来，大家不要吓到了。我没有带，我钩子放在车上。我想说，如果真的要用到我的，就换你的钩子。在录影。你上次那一部骂太多脏话，谁消掉脏话？我，对不起，抱歉呐、啊。再来介绍一下今天的装备。这次的装备呢，跟上次抓绿鬣蜥一样，是用这个1000流米的手电筒。那如果大家真的有机会入手像这样的手电筒的时候，记得不要去照别人的眼睛，不然可能会对人家眼睛造成一个短暂失明哦。好，再来我的杆子的部分啊，做了一点升级。这是一个接近13公尺的虫杆，大概想象13公尺是什么概念？大概就是从你家1楼到4楼，我这根杆子可以伸到那么的长哦。因为我们这次要捕捉的目标，听说速度非常的快，然后它的所在的位置呢，也会接近比较树冠层的地方。哇，真不知道从何找起哦。哎，这边错综复杂，看起来都非常有可能。我觉得眼睛快脱窗了，这是要找的比绿鬣蜥还仔细，真的啊，当然，对哦，现在这难度真的很高，真的，至少比抓绿鬣蜥难个10倍以上，因为它们体型小，然后颜色又很多变，没有一个固定的颜色，找到快落枕，真的是快落枕，哎，什么都找不到。其实看起来很像，但其实不是。也是很烦。我现在觉得眼到用时方恨少。真的？真的吗？以前电动打 idol， 感现在要现在要起那个了。心很累啊。对啊。这里好多蟑螂啊！是它食物吗？可以抓到蟑螂的。对啊，这都是它食物来源。说不定这棵树上就有。找到了是吧？等我一下啊！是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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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的就够高了吗？太高！大人，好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你先把它看好就好。我来了，这怎么过去啊？看到吗？听到。这。真的是，真的是，对啊，只是哇，真的眼睛不好，看不出来。在哪里？往上。来来来，靠左，再靠左，行，不用再高了，靠左，对，叶子吗？叶子的样子。对，叶子 ，OK， 是啊，没有叶、哦、子。好，虚惊一场。找着找着，2-3个小时过去了，整个区域能找的都找了，连翻的都翻了，我也不小心被礁石刮伤。夜间探索真的要比白天更去注意安全。永远不知道在黑暗之下藏的是什么危险。这次目标大手工真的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角色，在这漆黑的夜晚，他们才是主宰，我们只是被监视的一方。为了让这次的行程有所收获，我们决定前往下一个地点。很可爱，外来种。什么？找到什么？亚洲锦蛙。这东西啊，这是同学，好像雷蛙。对啊，还蛮可爱的。嘿，
我会爬，我会转。好胖。对啊。其实他皮肤有毒啊。皮肤有毒。对啊，但是好像也还好。什么毒性？我也不懂是什么毒性。我们中背波了。中背波了。对吧？那边。这边。还是红背。第十九，反正就是波了。录得清楚。睡觉。我现在又没在睡觉。醒的。我现在醒。喂。这边其实很多这种壁虎。这是我一般的壁虎。但壁虎其实感觉就这么大只。对啊。等下来抓来比对一下。背面的地方，现在看到一只是侧面的，背面是，对，背面这边都长树哎，这边超级难弄的，帮我照一个灯这里好不好？不够看这里怎么办？我背面有没有把它赶过去用灯赶过去？你差不多照的那个位置，我有看到脚在爬而已，但就那么一点点而已。那有可能是去了。嗯，这上面这边很密啊，上面这边树枝太复杂了。哇，可惜。但我这边我看到。我刚有看到，尾巴要续过去。我一直瞄到，我一直瞄到一瞬间。好，反正看到两只，一只在洞里面，反正一定一只很大。有啊，洞里面。哎、欸，好大只哦、喔！就说一定会有。哎、欸，快快快！等一下，不要让往右边超大只。你如果能碰到它，然后直接把它往下打，往下勾就好了。等一下，那再等，再等一下，不要跑掉。不会，我打了。来，对，刚刚不要急，不要急，还有机会，慢点。打下来吧，从上面拉下来就好。等一下，慢。对，就拉下来，往下。有。我靠！来哦，再一次哦，来了。有啊！很凶！天，老师就说会有，老师，这次是很大吗？还有这个有，不然我就丢脸了。哇，凶哦！这只很大，这只算很大，好大，很大，太大了，这比我之前抓也哇，很痛哦，还咬住我的皮。再一下，对啊，蛮漂亮哎。我不要吃，这太凶了，这只痛哦，咬皮哦，痛哦，在里面。我上次也被，哇哦，我上次手也被干，会流血那种。我觉得有可能哦，会。谁说给他咬？他没来过流血，手都来。我上次被咬一次，他有断过尾是不是？有再生的，可是看没有很出来。有啦。我是说不会到很那个比例也不会跳。各位，我真的是开眼界了，跟大家比较一下，这是一般的壁虎，这是我们刚刚抓到的大手工。看，光是体型就差大概十几二十倍有了。然后外观上这一只大手工非常的浮夸，我这样子摸摸看，它的皮肤是非常粗糙的，一粒一粒的。然后呢，这是一般的壁虎。尤为蝎虎，摸起来比较光滑，而且你看它这嘴巴一口，绝对可以直接把你咬成两半。帮我们的尤为蝎虎的叫声就是啾啾啾那样子嘛，对不对？这种叫声你说是这样子？嘎嘎，哦，应该是骷髅很神奇的叫声。是哦，所以大家如果在家里附近或是什么地方听到类似这种叫声，哎，说不定就有它的存在。好，那我们知道怎么处置它，把它带去养，把它养着，养着 ，OK。好，那今天就先到这边了。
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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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pull up walking on these haters. If you wanna talk, then call me Lady, goddamn. I've been on my grind just like a skater. Hop up on the mic, yeah, I'm creative.